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马丽获奖感言引发争议，赵丽颖粉丝不满质疑。第20条应该算是开年以来口碑和票房双丰收的一部电影。这部影片也再次展示了导演张艺谋的实力，而作为女主角的马丽也凭借这部影片获奖。近日，她在公开场合发表了自己的获奖感言。然而，让大家没想到的是，她的一番感激表达竟然会给她引来这么大的争议。有网友吐槽马丽的这番言论疑似是在内涵赵丽颖。目前，马丽的评论区已经沦陷了。这部影片在上映之前，确实有很多网友都误以为赵丽颖是影片的女主角，因为在这部电影中，她的突破确实是很大的，而且全程素颜出镜，也让大家感受到她为了转型真的付出了很多。另外，赵丽颖本身的热度和流量就比较高，所以在宣传的过程中，片方以她为主，也是为了吸引更多的观众能够感受到这部影片的魅力。其实这件事在当时就曾多次引发争议，尤其是在拍摄宣传海报的时候，赵丽颖还曾多次站在 C 位的位置，这也让原本是女主角的马丽会有些尴尬。马丽是大家公认的一位高情商女演员，而且多年以来她在电影圈的位置是比较高的，所以对于这些小问题她也不是很在意。然而这一次她在颁奖过程中发表的言论确实会让大家多一些想象。马丽先是提到了自己是一位不会营销的实力派女演员，首先这句话就让很多网友会联想到赵丽颖，尤其是这一段时间，赵丽颖的新剧在热播中，因为宣传的力度比较大，而且男主角戏里戏外的营销又比较频繁，还曾陷入很大争议。随后马丽在现场感谢了导演，感谢了很多与她有对手戏的演员，但唯独没有提到赵丽颖，这一细节再次引发了网友的讨论。原本网友解释到马丽感谢的是与她有大量对手戏的演员，但实际上在影片中，马丽与赵丽颖也有一定的对手戏，但随后又有网友表示，可能是因为赵丽颖这一次没有到场，所以马丽也没有提及未到场的演员。但对于这件事，不同的网友确实会有不同的看法，难免会引发各种各样的争议。但让大家没想到的是，如今马丽的评论区已经沦陷了。有很多看热闹不嫌事大的网友都跑到马丽的评论欧中留言，认为她这一次的发言有些欠妥当，也是因为她的不当发言导致两家之间的粉丝会产生一些分歧，网友们也会多了各种各样的猜测。其实马丽的口碑和路人缘一直都非常好，也有网友认为马丽是一个比较率真直爽的人，可能她在发言之前并没有想到那么多，也没想到此番言论会引发这么大的争议。另外，任何一部作品都是演员们共同的努力，大家分工明确也是很正常的。流量大的艺人负责宣传，实力派的艺人负责塑造好角色，所以粉丝和网友都没有必要因为这些问题闹得太尴尬。毕竟接下来如果还想有机会合作，还是要在公众场合表现得更和谐。马丽获奖后发表的感言在网络上引起了一场争议风波，其中不乏赵丽颖的粉丝们对其言论的不满和质疑。这一事件让人们开始思考名人言论的影响力以及社交媒体上的舆论力量。赵丽颖作为一位备受瞩目的公众人物，其粉丝们对她的支持始终如一，他们对任何可能伤害到她声誉的言论都表现出了高度的敏感性。在争议中，赵丽颖的粉丝们纷纷出面反击，表达了对马丽言论的不满和对赵丽颖的支持。他们强调了赵丽颖的努力和才华，认为她是一个备受尊敬和喜爱的艺人，不应该受到任何不公正的批评和指责。这种集体行动反映了粉丝群体在保护偶像形象方面的强大力量，也彰显了他们的凝聚力和组织能力。对于这样的争议，我们也应该以理性和宽容的态度去看待。每个人都有表达自己观点的权利，但我们也要注意用词的恰当和尊重他人的立场。在公共舆论中，保持理性和平和的态度，才能促进良好的社会氛围和健康的网络环境。让我们共同努力，
为一个更加和谐美好的社会做出贡献。追风者谍战剧情曝光，主角详志，剧情漏洞频出惹争议。现在要说哪部剧最火，那肯定是追风者啊！这部剧现在可是火得不得了。看来大家都挺喜欢看谍战剧的，从叛逆者到潜行者，再到王一博的新剧，每一部都让人看得津津有味。虽然观众评价褒贬不一，但这部剧的收视率却持续飙升，连续多日领跑全国，真是让人惊叹不已。要是用俩字儿来形容这部剧给我的感觉，那我肯定的说，感觉不太舒服，心里有点堵得慌。这东西吃起来没啥味道，但扔了又觉得挺可惜的。人物设定挺有创意，故事节奏把握的也不错，就是剧情发展越来越离奇，有些核心情节实在经不起仔细琢磨。此外，这部戏里多余的副线剧情太多了，原本是紧张刺激的谍战剧，结果却变得像是一出感情线纷乱的闹剧。这部剧想打造王一博和李沁的荧幕情侣档，男女主角的感情戏是剧本的重头戏，但说实话，这两位演员在戏中真的没擦出什么火花。虽然他们分别扮演男女主角，但情感上的互动却并不多，可能是演技的问题，或者是角色的设定。总之，观众很难感受到他们之间的情感碰撞。另外，别忘了重点突出王一博和王阳这对 CP， 给他们足够的篇幅和关注。每天都称呼对方为先生，这位文弱书生之所以要争夺武器，其实是为了保护这位先生。即使遭受残酷的拷问，他也坚决不透露给对方任何信息。原本应该是相互扶持的成长过程，却演变成了彼此的救赎。两个人之间的眼神交流，比女主角单独出现的镜头还要多。即使是在戏外，演员们也经常一起互动，看起来好像王一博才是这部戏的女主角呢。如果不是了解内情，真的会让人误会。王阳和高露这对组合也很受欢迎，他们之间的默契和互动同样让人着迷。当然，我们还得加入他们相遇和坠入爱河的片段。这两位加起来都快90岁的老人家，还真是不服老啊！高露扎着高高的马尾，努力装出少女的模样，而王阳脸上虽然满是皱纹，但看上去还是跟30-40岁的人差不多。两位都这么会保养，真是让人佩服。加了个浓重的滤镜，跟主线故事八竿子打不着。当然，女主角的嫂子在拍戏过程中的去世也是值得一提的。这导演可真敢拍啊！居然在《追风者》里整了个让人头破血流的片段，我都怀疑他是不是跟哪位演员有仇，想趁机报复一下呢。现在的 CP 组合可真是五花八门，连特务头子和舞女都搭上了，真是出乎意料。不管他们是不是真心相爱，反正只要是地位重要、有点实力的角色，都得给我谈场恋爱。在紧急情况下，这些人仍然表现出对生命的热爱和珍视，令人感到敬佩。尽管情况十分危险，但他们依然保持着积极的态度和对生命的执着追求。这种精神力量是值得我们学习和传承的。好的，就算谈恋爱，也得把正经事做好吧。追风者这部剧里，有好多情节都让人觉得智商被按在地上摩擦，剧情设定有点让人摸不着头脑，看着就让人觉得不太对劲。可能是导演想传达的东西太过高深，或者是编剧在写剧本的时候没考虑清楚。总之，看着就是让人觉得有点智商不够用。不过，这也只是我个人的看法，也许有人会觉得这部剧其实还挺好看的。魏若来去央行面试，没想到正答题时，外面竟然着火了，真是倒霉透了。火势愈发猛烈，教室里弥漫的烟雾呛得人难以睁眼，情况已经如此严重，说不定外面已经烧得差不多了。在我感到一头雾水的时候，男主角的魅力就开始展现出来了。大家都慌慌张张地跑了，连试卷都不要了，只有男主角还坐在那里，一直把试卷答完。这角色设定真是让人一看就懂，
不就是那种古早偶像剧里常有的女主角吗？单纯又执着的让人心疼。哪怕生命危在旦夕，视线模糊到看不清题目，她还是会用衣服遮住鼻子，继续坚持写下去。这种精神真是让人佩服啊！命没了又能怎样？关键是要能跑得掉。一旦逃走了，他可就失去了一次难得的考试机会啊！这种机会可不是每次都有的，得好好珍惜才行。果然，画面切换，沈图南这个男二号气冲冲的大声嚷嚷：“真是一群笨蛋！这么简单的测试，居然只有一个人过了。”双引号，真的，他们竟然放火烧了银行，只为给考生出题，这行为也太夸张了吧！这种无私奉献的精神真是让人折服，真心不知道谁才是真正的不明真相。对自己的安全不上心，不是傻就是固执。当然啦，咱们的男主角可不是个笨蛋，反而聪明绝顶，简直就是个天才。想要知道这位天才到底有多厉害吗？街头或调查时，人们往往会伪装自己，跟哥哥接头的那个人叛变了，这让男主很不安。为了试探一下这个叛徒，他特地全副武装，来到了接头人的店里。他还是穿着那件衣服，发型也没变，只是用围巾遮住了半边脸。这所谓的半张脸遮挡，其实也就挡住了嘴巴，连大鼻子都没能遮住。别人都在大大方方地忙着自己的事，而男主却像个贼一样，在白天的时候偷偷摸摸地在小店里观察别人。他这种鬼鬼祟祟的行为，真是让人感到不舒服。这真的太不显眼了。男主在察觉到接头人有些不对劲后，竟然还是拿着东西去赴约了。只是中间多了个中间人，这家伙看似精明，却喜欢装傻，结果却莫名其妙地相信了第二个人。问题是，第二个人让男主把金条钥匙交给某个接头人，这让人觉得他们俩可能是一伙的，很可能是在演戏。哪怕他们不是在演戏，只因为有两个接头人，第二个也可能是假的。最后，魏若来毫不犹豫地信任了第二个人，顺利将东西交给了接头人。不管是把东西交给第一个人还是第二个人，最终的结果都是一样的，因为我们无法确定哪个人更值得信赖。我说啊，哥，你白天为啥报警啊？试探也没用吧？男主的行为真是让人摸不着头脑，而女主呢，也好不到哪里去，让人同样感到困惑。一般来说，在汇报情况时，大家都会有一个私密的依据，这两位也不例外。他们的依据就是大街熙熙攘攘，人来人往，车水马龙，热闹非凡。沿街店铺五光十色，各种商品琳琅满目，人们或匆匆赶路，或悠闲逛街，享受着城市的繁华与喧嚣。有句老话说，最危险的地方往往最安全。这话听起来有点矛盾，但有时候还真有道理。你想啊，大家都觉得某个地方危险，所以不太会去，那不就相对安全了吗？但这也得看情况，别盲目相信。总之，这话的意思是，有时候最不起眼的地方反而最安全。在公开场合，两人毫无保留地公开了事情真相，女主角更是激动得泪流满面，自责地说：“是我没有保护好她。”双引号，观众，啥？前面你们为啥还要装模作样的看手相呢？直接告诉人家不就完了吗？导演精心设计了一场地下党与两位男角色的相遇，目的就是要凸显男主出众的记忆力。这场戏中，男主的记忆力将成为一个重要的亮点。魏若依听到声音，立刻回过头，露出一副若有所思的表情，好像之前见过对方似的。这时，对方的表情突然变得有些不自在，似乎心里也开始发虚了。沈图南听到这句话，也不禁转过头来。后来，那个假扮裁缝的地下党随便说了两句，想敷衍了事。说实话，点到为止吧，毕竟大家心里都明白，说得太透反而容易让人起疑。男主却执意不放，硬是要说那声音听起来很耳熟。
沈图南的脸色一沉，他扫了眼魏若来，又转向裁缝，明显开始起了疑心。就在这个时候，男主角突然像明白了什么似的，他轻松地转了个话题，提起了另一个见面的场景，就这样巧妙地避开了刚才的话题。这也太明显了吧！男主脸上就差写上看我多厉害了，这种明显的描绘就是为了突出他的主角光环。沈图南虽然多疑，但听到他的话后，竟然没太在意。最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女主角在关键时刻竟然出手相助，让男主角得以摆脱牢狱之灾。男主此时已经历了残酷的鞭刑、电击，还承受了烟头灼烧的痛苦和未知药物的折磨。这些非人道的待遇简直是要人命，实在难以想象他如何挺过来的。女主仅凭一个弹壳就逆袭了局势，力挽狂澜。大家都没能找到侦察队和特务头子，仿佛所有人都视力不佳。只有女主角独具慧眼，她发现了一枚弹壳。这就像无端端的指控特务头目随意抓人一样，又像手握尚方宝剑一般，高高在上的态度好像能轻松摆平特务似的。其实就是凭空判断真伪。一会儿说弹壳射出不到5天，一会儿又谈论口径和直径，真是让人摸不着头脑，不知道他们到底在说什么。哇，原来你这么厉害，才是真正的天才呢。话说回来，特务都这么细心了，还会去做伪证，那岂不是随便找个和口径匹配的弹壳都行？特务被对方几句话给绕晕了，观众也跟着一头雾水，感觉像是被耍了。整个故事线其实就是在给男主角创造受难的机会，好展现他出色的演技，并且让观众对他产生同情。等观众情感投入后，再像抓小鸡仔一样，随便编点情节，硬是把他拽出来。这就是现在大剧幕后的编剧大神们。结语：其实这部剧的剧情节奏还挺不错的，但内容方面确实有点不尽如人意。我觉得吧，王一博在这部剧里的表现确实挺好的，大家都挺认可的。但话说回来，这男主的角色设定啊，感觉有点缺乏那种让人信服的硬性内容。这段剧情为了突出某些角色，强行加入了大量的高光时刻和复杂的 CP 关系，导致谍战元素被淡化，失去了原本的意义。谍战到底是怎么回事呢？谍战其实就是一场智慧与勇气的较量。在隐蔽的战场上，各方势力斗智斗勇，间谍们用各种手段搜集情报，传递消息，企图掌握对手的动向，从而占得先机。他们可能化身为商人、记者，甚至是平民百姓，但背后却承载着重要的使命。在谍战中，每个角色都有着自己的身份和任务。有些人是为了国家的安全而战斗，有些人则是为了金钱和利益而行动。但无论动机如何，他们都必须保持警惕，时刻提防着对方的陷阱和诡计。谍战的成功与否，往往取决于间谍们的智慧和勇气。他们需要有出色的洞察力、判断力和应变能力，才能在复杂的局势中立足。同时，他们还需要有足够的勇气，面对生死考验和道德抉择，坚守自己的信仰和职责。总之，谍战是一场充满悬念和刺激的游戏。它让我们看到了人性的光辉与黑暗，也让我们更加珍惜和平与安宁的时光。在《潜伏》这部戏里，他们假扮夫妻，每一天都小心翼翼，好像走钢丝一样，总是得笑脸迎人，在危险边缘挣扎。在《伪装者》里，看着亲弟弟受酷刑，自己却被姐姐误会得狗血淋头，甚至动手相向，真是有苦难言啊。悬崖之上所展现的是那种超乎寻常的意志力，人们为了守护重要情报，不惜付出生命的代价。这种坚毅和勇气，真是让人敬佩不已。当 CP 成了宣传的焦点，这两位朋友在街头毫不掩饰，热切地讨论着。女主角每次都毫不吝啬地展示她的同志身份。追风者的谍战剧情引发了广泛的讨论和争议。一些观众发现剧中存在着不少的剧情漏洞，
甚至认为主要角色的智商似乎下降到了谷底。这些问题引发了观众对剧情质量的质疑，使得剧集的观感受到了一定的影响。然而，尽管存在这些质疑，但《追风者》仍然吸引了大量的观众。剧中的紧张情节和角色之间的错综复杂关系，使得观众难以从剧情中抽身。同时，主演们的出色表演也为剧集增添了不少看点，尤其是王一博等演员的精彩演技受到了观众的一致好评。对于剧中的漏洞和不足，相信制作团队也会认真倾听观众的反馈意见，并在未来的剧集中做出改进和调整。希望观众们能够继续关注《追风者》，一同见证剧情的发展和角色的成长，共同体验这部剧带来的精彩与感动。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